那么大家好久不见啊！上期我们嘎了冰蜥蜴，用魔法打败了专家，我们用细剑捅了古达 S。那么我们今天也是继续我们的探索。那么好，咱们也是废话不多说，直接开始正式探索。来到洛斯里克的高墙，先环顾一下这个四周啊。然后这里好像有3条路，下面这里很多怪啊。先往上面走走看，这里就有一个小房间啊。然后这个什么火盆也没得交互，行，溜了。那我们就直接从下面开始探索。先不急，先看这个路上有什么，有这些什么活尸，还有狗是吧？先来一发灵魂剑，问题不大。再来灵魂剑，那么我们这里也是2发灵魂剑，成功达成了勾引这条狗过来的目的啊。好，我直接掏出直剑，3刀拿下。哟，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在射我？这也没有看到哎。想，一个走位，再来灵魂剑，直接带的不是很早，再来一发。主位，这个家伙看着就有点肉啊。先来灵魂剑，再来 biu， 半血下去了，直接掏出小指剑，1刀、2刀、3刀带走。然后这里有条狗，先勾引它过来，1刀、2刀、3刀拿下。这里还有一个在散步的。哎呀，这个魂3的锁定真的是一坨啊！好吧，准备驾驶，1刀、2刀，准备，并不是很驾驶，准备驾驶，准备，行，先喝口药，拉开距离上去，准备驾驶，1刀、2刀。看来打这种怪还是得狠狠的平 A 压制。这里有个楼梯，先不急，上去前先把我们的状态回满。这里有很多的怪，还有一只会射箭的，我们直接灵魂剑，再来灵魂剑，然后顺便再把这附近的小怪先全给他清了，1刀、2刀，1刀、2刀，然后再上去1刀、2刀。哟，你要干什么？妈耶，你是什么东西？这个音效也太阴间了吧！但是我们先几个东西啊，看起来非常的不好惹。我们一个翻滚，然后准备驾驶。我操，我血条的啊！很喜欢《黑暗之魂3》玩家的一句话：我又回来了，得想办法把这个魂捡回来，把这个小怪清一清。不然脑子里有一个好主意，直接给他来一手偷袭，好吧？慢慢的摸到他背后。灵魂剑，偷袭，嘿嘿，天才，好吧，魂逆剑，又是一条好汉。好的，我们现在也是回到这个萤火，再次出发。刚刚注意到这边就左边有一条下去的路，我们去看一下，先把这些怪给清了。哟，你好，你在干什么？这怎么能锁定不到的呀？算了，直接开干，1刀、2刀、3刀、4刀、5刀，有点耐力，往后翻滚。上去6刀、7刀，再往后拉开距离，8刀、9刀。这个耐力消耗的也太快了吧！直接平 A 5下就空金了。这个下面好像有一只小怪，1刀、2刀、3刀，有点肉。这是什么？气势灵魂。然后这边有个门，这种门不用碰都知道，肯定是不能从这一侧打开，好吧？那我们就只能原路返回了。然后再看看另一条路，这一条路看起来比刚刚的还要凶险很多。我们先稍微清一下小怪。哟，怎么全部都当鸵鸟了呀？还有一只站着的，2发灵魂剑带走，好吧？这么多怪，感觉可以提一下款啊，给钱。哟，还有一条亡命士兵长裤。不过这个穿不穿裤子都看不太出来，好吧。接着往上面走，这里有一段小楼梯，上面又有几只小怪，应该不会有像刚刚那个会爆炸的东西了吧？先稍微清一下，然后这里还能往上，
这种楼梯拐角还有血迹一定要小心。哎，果然宫崎英高的计谋看穿了，好吧？上面有一个大的东西，望远镜，掏出来看看，好像望的并不是特别远呀。好的，我们现在也是回到刚刚提款那条路的尽头啊，可以往下走。先一步一锁定，好吧，慢慢摸进去。这里有一只怪，然后右边好像没有，那我们就先去把它嘎了。被刺，哎，被刺不了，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被卡住了呀？然后有东西捡，火焰壶，还有一只怪，直接灵魂剑起手，2发拿下。然后看一下周围，这里有一个什么铁窗啊？这个大哥，哎，终于发现我了。然后我们接着往下走，环顾四周，好像并没有什么怪。接着往前走，先捡个东西，一个气势的灵魂。这里有个小门，先往外看看。这是我们灵活的第3人称啊，有一只拿盾的，看能不能把它勾引过来。哎，勾引！我恨你像块木头，好吧，直接灵魂剑。耶，还不过来？喂，行，过来了一支箭，好吧。那不过来，那我们主动出击。哎呀，被抓一下，问题不大。我们先把那个射箭的给拿下。喂，1刀、2刀、3刀，有点肉，好像后面还有一个射箭的，我们先把这个拿盾的解决了，准备架势，1刀、2刀。好，回避。然后慢慢往前探，他有个射箭的要保持走位啊，灵魂剑，走位，灵魂剑。这里看再勾引一箭，哎，上来一个拿盾的，拉开距离，准备架势，再来1刀。还有3只，反正这种情况我们逐个击破就好。OK， 那我们现在清完也是开始往上面走。我们现在还有2瓶这个元素瓶，状态还比较健康。这里有东西可以捡。这个平台没有怪吗？先把东西给捡了。又是一个气势灵魂，这里听到脚步了。第一次见到穿铠甲的骑士，我们先准备驾驶，有点短，哎，不好意思，往后拉扯，再来准备。哎呀，哎呀，我操！别打了，别打了，别打了，何耀啊！先往后翻滚。哎，怎么变成3只怪了呀？怎么打呢？我能不能逐个击破？先绕后偷他一波，1刀、2刀。哎，等一下，别打了！哎呀，我们直接化身雷电羊球，先滚下这个楼梯。哎呀，这还能被抓一下？完了，一丝。哎呀，你想干什么呀？直接和你拼了，好吧？准备架势，1刀、2刀、3刀，先保留一点耐力啊！哎，完了，怎么到墙角了？只能1刀、2刀、3刀、4刀，我操，非常吓人，好吧？直接丝血拿下，蓝是一点不剩，血是一滴不多。反正我们现在差不多要回去了，再往这个楼梯上面走走看，看看是什么东西就走，好吧？哟，什么逼动静？溜了。行，直接把状态回满，然后再回到刚刚这里探索。我们直接不管这些怪啊，往上冲。然后原来刚刚是一条龙，我们直接翻，没翻滚出来，没关系，翻滚，啊，余火，这个火烧的不是特别痛，能接受。这个门应该可以开吧？行。突然安静了下来。这里下面好像没有怪啊。哦，这里有一个宝箱，看一下讯息，前面要小心宝箱。哎，不过已经略有耳闻了呀，宝箱怪是吧？就给你吃一次吧。我没被宝箱怪吃过的魂3是不完整的，是吧？你先别急，等一下就来解决你好了。OK， 把魂一捡，然后调整角度，准备架势。打了46的伤害，准备架势，这个要抓我们，直接一个后滚，准备，哎呀，短。不过宝箱怪它这个什么攻击方式非常的笨啊，就直接木牙翻滚着。哎，准备架势，截屏 A。哦，这个是打出了硬直是吧？再来，你想干什么？哟，一个大飞脚，直接撅你一下，翻滚，喝口药，然后再滚。
哎呀，这个宝箱怪的叫声什么？呵呵呵的，有点阴间啊！又想踢我，再撅你一下。应该这里又想用投技啊，翻滚，准备架势，绕到侧面，一刀两刀拿下。那什么阴间叫声呀？幽邃战斧，感觉不像是我们有力气拿得动的东西啊。这里接着往上走，有个门。哎，这里好像是刚刚我被群殴的地方，是条近路吧？哎，又是你！这次我们掏出法杖，先下手为强，好吧？等他慢慢靠近，偷袭，然后掏出我们的直剑，准备架势。哦，这里破防了，好像可以处决的呀，但是没有处决到，无所谓。哎呀，哎呀，哎呀！等一下，等一下，你们先别急，一刀，然后他这个霸体两刀带走。OK， 然后我们接着往前走走看。刚刚前面是没探过的，哟，还有你刚刚群殴我是吧？两刀拿下。这里进这个门看看，这里有一只怪，然后还有一个东西剑，先把你解决了好吧？哟，还会身法，一刀、两刀、三刀，掉了什么？飞刀。这里有个门可以走。哟，上来这里是个萤火，非常的 nice。跑这么久，终于见到一个新的萤火了。OK， 接着走啊！哟，又看到你了，等他先走开好吧，不想再打他了。我把这个魂给捡一捡。又是火焰壶啊！下面还有一只小怪，我直接掏出灵魂剑，再来，哎呦，我另一只也闻声而来，我们直接一刀、两刀、三刀拿下。这里有一条下去的路，还有一个小门，我们先从这个门走走看。哟，还有一个会爬楼梯的，不过他好像没发现我们，我就直接先发制人，灵魂剑，给他挡住，等他过来，准备架势，一刀带走。然后把这些小博士清一下。哟，你是从哪里出来的呀？三刀拿下。哦，前面又是要跑屋顶，哎，还爆装备了，长剑，还有一个东西，又是气势的灵魂。刚刚捡到这把长剑，长剑就长一点的支剑是吧？不过我们力气不是很够，但是可以双手共持，试试。哎，好像确实是长了那么一点啊。那我们就先暂时用着这把长剑，反正现在零强化数值都差不多。往下面走走看，一下来就看到一头怪，正好拿你试试刚提的长剑打我们卡身位，一刀、两刀、三刀、四刀，有四刀就没耐力了。哟，哎呀，还被扎了一下，准备架势。我双手共持这个直剑确实有点蠢啊，不过没办法，力气不够。前面有光点，还有只怪，先来一刀，哎，有点短。哟，火焰壶我都没扔过，你凭什么扔火焰壶呀？这里是什么破甲细剑？哦，好像就是我们法师的初始武器啊。给两刀带走，然后这个门开不了，还有一条小路。这里好像没有怪了。前有朋友。哦，那看来应该是个 NPC， 但是我们现在开不了门，非常的可惜。这下面没什么东西，我们原路返回啊。哎，好像看到了一个什么东西。嘿嘿，宫崎英高的恶意又被我发现了。好，下面没东西，我们又是回到这个屋顶，从这个屋顶开始探索。灵魂剑，哎，好像今天准头不是特别好呀。还有一只会动的，先把它解决。灵魂剑，灵魂剑，哟，又是你啊！我的第二个灵魂剑还没打到他。不过我们升级加了点血，直接和你拼了。哟，被挠了一下，不过问题不大。这里不知道他要干什么，翻滚，翻滚。先冷静一下，喝口药。非常的恐怖啊，这个东西。呀哟，我刚喝的药啊，和你拼了，准备架势，拼哎，再来。呀，别打了，别打了，准备架势，准备架势。
我打不出处决啊！这里的准备架势，完了又一次了，直接打你屁股，打你屁股，再来，最后一刀，什么东西来的呀？汗流浃背了。我还掉了一个什么楔形石碎片，余火，感觉还不错。哎，听说这个余火好像是可以捏的，我们直接捏一个试试。无敌，直接满血，好吧？好像还加了一点最大的生命值上限，还就用那个起飞。这里怎么这么多火焰火哟？接着往前走，捡一下大块灵魂。这个钱应该多一点。这里有个梯子可以下去。哟，怎么这里还有人想射我呀？直接把你们全给拿下。怎么又是火焰火啊？是等一下火焰火有什么用处是吗？给这么多。我这里有个门可以进去，有个什么骑士，去会会他。拿的是一个大盾，我们准备架势，行，一刀两刀被挡下来没关系，回下耐力。一刀两刀三刀再来一刀，行，非常的肉啊这个东西。然后这个门里面还有一只会射箭的。不过我们现在状态不是特别好，所以先回去休息一下。OK， 又回到那个屋顶那里。哦，还掉了东西，士兵铁盔，换上去看一看，好像有点呆。行，那我们现在也是再次回到这里，再去找那个骑士打一架。我们哎呀，翻滚，准备架势，走位，一刀两刀，好，拉开身位。然后冲完，准备架势，可惜不要挡了下来。准备架势，一刀，这里我们直接拼了，好吧？直接，哎呀，没砍出来没关系，我们只需要一刀就能拿下。好，喝口药，直接快把我们药给打完了，就打一只这个东西，非常的烦。前面要小心左。好，那我们到这个门旁边，先往里面偷看一下。嘿嘿，一刀两刀下。还有个光点，看一下是什么东西。扩剑，这个扩剑的伤害好像要比这个长剑高一点，但应该没那么长吧。换了，反正换上试试。刷刷，我好像确实比较短，无所谓，去试试伤害。这里好像还有一条下去的路。这是个什么地方呢？呀哟，最讨厌就这种地方了，好吧？要一只一只的怪亲，还是全是狗，先把你解决了。有个宝箱，什么东西？是一个盾，这是个中盾，有100%物防，不过可惜不怎么用盾。哎，你在干什么？给你个背刺，下去吧你！然后我们就要开始慢慢解决下面的怪了。先用灵魂剑勾引一下，居然锁定得到！哎呀，这个锁定真的是一坨呀！这个跟踪能力也不大行，好吧？一只一只勾引上来打了呀，搞定！然后我们捡点东西，这个什么监牢的钥匙，哦，是给刚刚那个 NPC 开门的吧？哎，这里还有个什么东西？元素碎片。还不知道有什么用，感觉现在可以原路返回了呀！一刀哟，这里居然还藏了个怪！一刀、两刀、三刀，这是什么？五裂不死人护符。哎，它居然不是一个护符吗？无法借由元素恢复，这难道是用来打什么 NPC 用的吗 ？OK， 我们也是重新回到这个屋顶啊。哟，这里有一只什么宝石虫吗？一刀耶，弹刀，再来一刀。然后我们靠近，再来一刀，然后把它逼到角落，最后一刀拿下。掉了个什么粗质宝石？哦，这个是用来武器之变的。哎，等一下，我们在探索之前先救个人，差点把你忘了。You know Taylor, are you? No, you're from far away. Judging by the bell, you must be some of that enkindled remarkable. 想要拜托我一件事，找罗雷塔，什么禁卫骑士罗雷塔是吧？把这个戒指交给他。
I'm not asking for charity. In fact, I'll be sure to repay you. And I may be a petty thief. 是一个小 What do 偷 you。say then? 行，那只能答应好吧。 I am Grey Rat. 不死聚落的葛雷瑞特， Give this ring to Gloretta at the base. 星星星知道。 I'll do mine. 蓝泪石戒指，哎，你人呢？行，不过我们先看看刚拿到的东西。哟，这居然是一个护符，加减伤率，好像有那么一点点用。接着往下探索。这里怎么一片狼藉？耶，你们是什么东西？我们接着往里面走。哎，你看着很吓人啊，不会动。这里面是什么地方呢？有一只怪，我们先灵魂剑，灵魂剑伤害好像还行。我等他过来，准备驾驶。哎呀，翻滚！准备驾驶，一刀翻滚，好像并不是特别肉啊，这就半血，不要。翻滚，再滚，哟，居然是个慢刀，无所谓，直接硬来撅你。哎呀，再撅你。然后你要干什么？哎，还是那个起飞，一刀两刀，不过它非常的脆啊。我们药全部喝完了，不过这里好像看着没什么怪了呀，搜刮一下。OK， 这里确实没什么东西，接着往前走，先看看两边有没有怪啊。哟，偷袭是吧？怎么隐隐约约听到一点脚步声？哎，果然一刀两刀。来到上面是一个平台，好像没有怪，一个灵魂。这里还可以往上走，前面要小心右出。什么右出？有一只怪，先帮你解决了，好吧？哟，我们意念合一。行，我们意念合一是吧？我直接一刀两刀，轻轻松松。这里面，这里是个电梯啊，电梯应该是安全的，我们直接坐上去。这里有飞刀，开个门。哎，不过这里是什么地方呀？有只怪啊！一刀两刀三刀四刀，哎，弹刀，哎呀！再来，弹刀，一刀两刀。哦，这里有点似曾相识啊。哦，没错了，这里是一条近路，非常的舒服呀。哎，你看这个还会射我。我们继续出发呀。这里有一个大教堂，我们先把这些骑士给一个一个勾引过来。哦，这里左右两边都有路呀，不过我们先进去。你好。你已经等待许久，你等我干什么呀？艾玛，这么新我们已从此城离去，我也要动身，去哪里呢？去高墙下方。行，你让我去就去，行吧。给了一个什么小黄旗，古老誓约之图文，侵入者。古老誓约用来亲自手，亲将什么东西啊？是联机用的吗？还有说什么冷冽国的看门狗？行，我们也是接着去探一下刚旁边的两条路啊。这里有一个骑士，我们准备架势，一刀两刀，拉开距离。OK， 然后准备架势，直接处决，非常好，准备架势，拿下，非常轻松呀。好像掉了个什么东西，洛斯里克骑士剑，哟，这名字有点帅啊。看一下什么属性，穿低加成，能力值我拿不动。但是这个名字非常的帅啊，可惜只能有机会再用了。这又是啥？鹤嘴戟，看一下它的能力要求。它这个力气15哦，那我们双手共持其实就可以用了呀。
等一下说不定可以试试。OK， 看看这附近好像没什么东西了。然后我刚刚突然想起来一件事情啊，就曾经有这么一条评论 ：UP 去高墙记得把给你棋子的老奶奶嘎了，太没剧情的，后期也会自己挂掉，然后就可以去后期地图跑图搜法术武器和后期强化师啦。等一下，给我棋子的老奶奶，那不就是……那既然是观众朋友的要求，那就没办法了呀。哎，本来从来不杀 NPC 的好吧？再来2刀，给个痛快吧，他看着好惨呀。给个什么东西？誓言水盆，不知道什么用。然后呢，老奶奶嘎了，什么都没发生呀。哟，走到这里，然后有动画片。我看看是什么动静。谁把我门给关上了？这个天花板上还有什么水滴下来？你好。他的手还被什么锁链给捆住了，然后挣脱了。好大的屁股呀！好帅的刀，好长的腿。我看看这个是什么东西？冷冽谷的舞娘，先 biu 他一下，看看伤害56，一眼能进啊！先翻过躲一下，然后1刀2刀，多少84？这要干什么？不知道。哎呀，我直接把我炸半血，准备架势，拉开距离喝个药先，不着急，这里随便翻滚，到他屁股后面，准备架势，1刀，再准备架势，哟，你想干什么？放开我啊！行，还是那个融化，真的别让我逮着是谁都叫我来打这个舞娘他。哎，那我们接着打哈，还是用这个直剑，看他开局想干什么，我们直接跑到屁股后面看，准备架势打的汽车，然后接着，这里先翻滚，不知道连滚，反正到他屁股后面，这里要干什么？是一个半圈的火，准备架势，不打我，准备架势，这不出处决啊，也不是什么硬直啊，也不打我，你想干什么？一个重击。这里要打我，滚到屁股后面，准备架势，这里打出什么硬直嘛？好像没得处决，这反手1刀，快2刀把我带走，行，再来啊！今天就和他干上了。但他确实很弱屁股，所以我们直接到了屁股后面，先来上1刀，这个半圈我们滚到侧面，准备架势，看他不打，1刀2刀，这个快刀呀！1刀2刀3刀，这下干嘛？要逮我们？哎呦，你干嘛？哎呦，你吃了这个头技基本必死。我们这次换个武器，试一下之前这个什么幽邃战斧，不知道好不好用。要双手共持，到他屁股后面，一斧子呀，才67，好像也不是很高啊。再来130，比那个直剑稍微高一点。满蓄重击204，我操！我们先喝个药啊，翻滚，快翻滚！他感觉很多技能都是可以木压翻滚的。这个抓我后摇没办法。行。但是他这个满蓄重击伤害非常的高呀。不过我们再试一试，刚刚拿到另一个什么鹤嘴戟啊，我在屁股后面一个重击，24。不过好像只转了1圈。这种戟的重击模组应该是满蓄能转2圈的吧？这里打飞喝口药先，直接喝满，到屁股一个平 A， 60一般般，重击，哎呀没刮到，跳劈，跳的并不是很劈啊！他这个1刀我们满蓄重击1、2，打了104，可是被他反手抓后摇，1刀，在正面也有这个快刀。那就得非常小心他这个快刀了呀，被他打了3、4次了吧？我们还是换回这个幽邃战斧啊，这次试一下他的战绩是战红。他又要爆炸，我们直接拉开距离。重击
一刀哟，怎么才186呀？哦，应该是这个战后改了蓄力模组，然后伤害也低了，但是平 A 伤害也挺高的。哟，又是这个快刀，又吃一次，没有小心。一刀哟，有一个小走位。第二刀，2刀376，但感觉并不是很好用呀，他这个出手太慢了。那这样的话，我们就用幽邃战斧打了呀，然后顺便去铁匠那里把它强化加2了，伤害应该会高很多哟。给电网造成了深蹲伤害呀，先喝口药。哟，又是这个快刀，疯狂抓我后摇，一个满血重击277，哟，看到了希望，家人们，再来一个，又是277，你不打我是吧？一斧子，再来一斧，小心他快刀翻滚，一斧子，再翻滚，这里满血重击，呀，哟，我刚好错开身位啊，再来一个满血，切，没开3度。我又回来了，到他屁股后面一斧子想逮我，满血重击，再来，哟，这个反身一刀直接一翻滚躲过，满血重击呀，有点短，问题不大，打你屁股，哟，这个快刀没躲过，有点烦，一个满血重击，然后反身一刀翻滚，然后他右边 OK。满血重击呀，连空2个，很烦。再来一下呀，又想逮我，逮我是不可能的了呀！吃了这么多次鳖是吧？这里翻滚，一下平 A， 哦，打出了硬直，先喝苦药，直接往他屁股后面跑啊！打你屁股，再来一下，哟，刮我，没办法护摇，不过无伤大雅。再来一刀重击，翻滚，翻滚，喝药，再翻滚。再重击，这样看起来他非常的呆啊！其实满血重击，这是要干什么？哦，爆炸拉开距离，然后再上去，一刀2刀，哟，这又是要干什么？你知道吧？满血重击，哟，你要干什么？这是什么？这是什么？怎么转来转去的呀？呀，这多少圈？行，这是什么转阶段是吧？双刀转圈圈。OK， 开转了，我们直接跟在他屁股后面。哟，可以了，家人们，不过如此嘛，这个。OK， 又要准备转起来了呀！1、2、3、4、5、6，翻滚！哎，不过如此嘛，这个转阶段。这是什么？翻滚！再来一刀，哟，打出一只上去，打你屁股。这是要干什么？哟，这是上挑。看来2阶段多了一点呀，哟，这是什么？还有一刀，行，翻3刀，一个重击，哎，打不到我，一刀，翻滚，再来一下，哟，这是什么东西？这好像是什么转身快刀，好快的刀呀！嘿嘿，出硬直了吧？打你屁股，哟，又没躲过，重击，呀哟！满血重击，重击，翻滚呀！被他第2把刀砍到了，要爆炸了，要爆炸了！溜了，回来呀哟！哟，翻滚！这是要干什么？哟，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什么星王5连呀？1刀2刀呀，没事没事，我半血你残血，我还打不过你。1刀，小心点，翻滚！我又回来了，那裂谷的舞娘，我们直接绕到他屁股后面，1刀，好，接着拉扯，这一刀翻滚躲过，再来1刀 ，OK， 跑到他屁股右边，满血重击。好，接着和他屁股贴，他不打我们打，但要小心他快刀翻滚。非常完美，回旋斩我们翻滚一下，抽他屁股就是1刀，右手招我们接着绕到右边满血重击，非常的舒服。再来1刀，这里回手掏门翻滚躲过1刀，打出硬直，看他不出手我们再来1刀。哦，这里要爆炸，直接往后跑拉开距离，然后回来满血重击，敌不动我动。哦，又想掏我们拉开距离，
把他勾引到这个场地中间啊。好，翻滚，满蓄重击，这差不多要转阶段了呀。再来一刀，还不转，那就再来。OK， 转了，先一个满蓄重击，然后要贴紧他的屁股啊。3、4、5、6，翻滚，接满蓄重击。这里看他不动，再来一刀，刚好打顺应值啊。反正2阶段就要非常小心他的回手掏。哦，这里上条，我们拉开距离，然后慢慢靠近。这里翻滚，哟，这招并不是特别会躲呀，被刮了一下，不过问题不大。3连转 ，OK， 3次翻滚结合药，这招直接滚到他屁股后面，可以偷他一刀。这里要干什么？平 A， 贴脸翻滚，再平 A， 这里快刀，我们2连翻滚躲过，然后继续绕他屁股后面，回旋转。OK， 翻滚躲过，来一刀。这里要干嘛？这里是一个2阶段大范围的爆炸，比1阶段那个范围大一点。然后回去一刀。OK， 这里绕到右边，满蓄重击，打顺应值，再投一刀。哟，他这个2连，我们应该是身位问题，刚好没打到我们。再翻滚，平 A， 哦，这只有1刀，吓我一跳啊。OK， 这里又是爆炸，拉开距离。然后等他炸完再慢慢上去，这里就不贪满蓄了。OK， 滚到屁股后面，又可以摊一刀，这里翻滚，平 A， 然后10个地方快刀。OK， 2连滚躲过，没有问题。哟，这招又是什么东西哦？无所谓，和你拼了好吧？一刀硬直，再来一刀，直接拿下，搞定。这就是舞娘是吧？打了多久？打了有2、3个小时吧。这个舞娘有点难度，但不多，好吧。主要是他那个屁股对着我太白给了，然后他要小心的感觉就是那2个快刀是吧？所谓好像拿6万魂啊，非常的多。然后面板展示环节，我今天的视频也差不多到这里就结束了呀。那么感谢大家观看，如果有什么意见或建议，也欢迎提出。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